ABC 其实一开始这个成立的缘起是我刚从美国回来的时候，当时有点考虑要回医学中心，还是就自己来成立一个团队开诊所。那考虑的结果觉得自己来成立可能有一些想法可能比较容易落实啦，所以回来的时候就一开始就成立一个大概有五六个人的医师，然后加上我们的助理团队，大概二十人的小团队，我们就开始去做我们的口腔医疗服务啦。这是一开始的缘起。ABC 叫 Always Best Choice， 就是永远最佳的选择。永远最佳选择就是说 ABC 是医师最佳的选择，他们在这边可以发挥他们的这个舞台上可以发挥他的专业，护士可以发挥他的专业，病人最佳的选择，在这里不但可以获得口腔医疗的解决，同时也可以照顾他医疗过程的感受。如果说待人哲学，应该说是伙伴关系。好，所以我常跟我们的经营团队说，我们的行政团队是在服务我们的医疗团队，我们的医疗团队是在服务我们的患者病患，这样的关系组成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的医师们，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是还蛮喜欢这种组织文化了哈。所以我们希望呢，这样的组织文化哈是可以影响牙医界的。最大的目标，我希望呢 ABC 未来可以在，不是在高雄，甚至在台湾，我们其实目标是希望在亚太地区 ABC 是变成一个指标型的诊所。这个是我们最后的这个愿景，是这样子。谢谢。